使用这个界面，中间可以变换时速表、时钟、mark， 然后这边电台、导航、音乐，还有行车记录器、YouTube， 然后这边是 APP， 然后这是其中一个界面，也可以换界面。从 APP 这边设定主萤幕换成原来的，就回复到原始的界面了。这是其中一个界面，然后放音乐是从这边，这样就可以放。然后导航、收音机、蓝牙、应用、音乐跟设置，平常 APP 从这边进去，然后行车记录器的话在这里，行车记录器，然后这是后全可以变换，然后这边可以退出，然后开晚上开的时候，旁边这一排会亮，然后这台车的车灯会亮，关掉，打开，关掉，导航是导航网，导航网每个月的20号可以做更新。卫星定位完成，要连 WiFi 下去更新，从选单这边，然后设定图资下载，这已经是最新的版本，然后回导航，然后选单离开，这样就会回到主画面了。